更换燃油滤清器。松掉油箱后安装螺栓，抬起油箱，拔掉油泵插头、油位传感器插头，拆碳管连接管，取下油箱，松掉卡箍，取下燃油滤清器。更换燃油滤清器，箭头朝 U 型管长端，紧固卡箍，油管转换接头连接燃油滤清器。安装燃油滤清器到油箱相应位置，插上油泵电源插头、油位传感器插头，装碳管连接管，理顺溢流管和漏水管，避免水管异常弯曲堵塞。油箱安装到位，装油箱安装螺栓。